本分局于今日11时接获民众报案，在中立区六合路有人遭掳走。那本分局获报后立即赶赴现场，初步了解，汤姓被害人在11时17分遭3名男子强掳上车，后在12时许被丢包在杨梅区龙平路一段的农田。那汤姓被害人自行至联心医院就医。那经调阅周边监视器过滤后，锁定嫌犯身份。那本分局全力查缉，并积极策斗。后来廖姓等4名嫌犯皆于晚间7点全部到案，全案依妨害自由等罪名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。